国画名家叶公超、刘延涛、高玉红和冯子和四人联展。除了展出四位名家个别专心的代表作品以外，也有许多合画的作品，其中有叶公超画的雨竹、翠竹、雪中竹影和兰，陈子和的芭蕉、古松，刘延涛的说赋山水，以及高玉红的大幅牡丹、孔雀和虫鱼等。现场还有一幅四人合画的作品，由刘延涛写实，高玉红画眉，陈子和写松，叶公超补足，上题得气之清，为寒之友，写岁寒三友，也写四人真挚的。